一是茶香四溢，藏海推了一盏茶到香案图面前，而后给自己倒了一盏。他端起茶刚饮了一口，香案图忽然开口：“藏海，你喜欢男娃娃还是女娃娃？”藏海极快地咽下口里的茶，一口气还没喘匀，喉咙抑制不住地咳嗽了起来。他慌忙掩住口鼻。香案图没想到自己的话会让他这么大反应，都怪八公子先前调侃说他要是和藏海生了娃娃，那可是要将京城搅个翻天覆地。这话在他心里绕了好几圈，才让他忍不住问出了口。他刚要开口关心，藏海已抓住了他的手，声音还有些沙哑：“无碍，呛到了。”香案图歪头笑着追问：“藏海，你还没回答我呢。”藏海轻咳一声，回身坐正，看了他一眼，那一眼里似有星光闪烁，却又带着几分羞涩，忙移开视线，小声道：“都喜欢。”他的耳尖微微泛红，端着茶杯的手不自觉地收紧，指节微微泛白。香案图低头一笑，端起茶杯，歪头笑着道：“那就生2个，一个男娃娃，一个女娃娃。”听到咳嗽声，没走远的关风折返了回来。他刚到门口，就听到香案图说要生2个娃娃。关风气不打一处来，想起之前被香案图骗说她怀了藏海孩子的事，就觉得憋屈。他看着藏海抱怨道：“小海，你别被他骗了，他之前骗我说怀了你的孩子，要不然我才不会被他偷袭。”话没说完，香案图就笑出了声，那笑声清脆悦耳，如银铃般在屋内回荡。藏海好笑地看着香案图，上上下下打量着他，目光带着钩子似的落在了他的身上，然后缓缓下移，落在了他腹部。香案图看到他的目光，面上再张牙舞爪，却也是情窦初开的少女，哪里经得住他这么看，脸刷的一下红了，连耳尖也红得滴血，像个炸毛的猫道：“藏海，不许看。”藏海收回目光，手指不自觉地扣着桌面，发出哒哒的轻响，低声道：“不看不看。”香案图转头看向门口的关风，那眼神里带着几分嗔怒。关风被他看得发怵，脖子一缩，头一转就脚底抹油般溜走了。屋内再次安静下来，只有茶香萦绕。藏海看着香案图，心中泛起层层涟漪，想到以后会有2个孩子围绕在他们身边嬉笑玩耍，嘴角不自觉地上扬。香案图偷偷抬眼看向藏海，见他嘴角含笑，眼神温柔，心中也满是甜蜜。他轻轻放下茶杯，站起身走到窗边，窗外阳光正好，洒在他身上，勾勒出他曼妙的身姿。藏海看着他的背影，起身慢慢走到他身后，轻轻环住他的腰，将头靠在他的肩上。2人就这样静静地站着了好一会。没多久，门口传来高明的声音：“小海，你在吗？”门被推开前，香案图从藏海怀里闪了出来，仰头看着他：“你这里无趣，有时到枕楼找我。”藏海笑着应了一声，门吱呀一声开了。高明看到门后的香案图一愣，连忙问道：“姑娘也在啊？我是不是来的不是时候？”香案图摇摇头，瞥了藏海一眼。藏海连忙拉住高明的手臂：“师傅，你来的正好。”高明挑眉看着藏海，悻悻道：“那就好。”今日枕楼仍未开张迎客，藏海到时门口的迎妻已等候多时，看到他来，恭敬道：“小姐在等您了，藏大人请随我来。”他跟着迎妻绕过长廊，上楼，停在了一个地方。藏海有印象，那次他唐突请香案图帮忙杀戮尽时误闯了那里，当时香案图正在沐浴。他脸一红，停下脚步，迎妻已经替他推开了门。“小姐就在里面。”藏海刚一进去，门就从外面关上了。藏海踏入那弥漫着淡淡香气的房间，入目便是层层纱幔在烛光下轻轻摇曳，光晕闪烁，仿佛将时间也变得柔和起来。那淡雅的香气丝丝缕缕钻进他的鼻腔，令他无端想起那次帮香案图木发的场景。他发丝的触感，指尖划过的温柔，瞬间涌上心头。藏海的脸悄然红了，连耳尖都泛起一抹绯色。“呆子，进来。”
沙漫后传来香岸图清浅的声音，像春日里拂过湖面的微风，带着丝丝缕缕的嗔怪与亲昵。藏海无奈地轻轻一笑，似是被这称呼逗得没了脾气。他微微低着头，脚步放轻，慢慢走了进去，像是生怕惊扰了这一世的旖旎。香岸图一袭月白中衣，悠闲地靠在他椅上，姿态慵懒又随性。瞧见藏海进来，他嘴角忍不住上扬，眼中满是藏不住的欢喜。他站起身，上上下下打量着藏海，眼前的人身着天蓝色长衫，身姿挺拔，头戴玉冠，衬得气质愈发温润如玉，尤其那双含情的眼眸，仿若一汪清泉，藏着无尽温柔。他轻移莲步走过去，拉住藏海的手臂，轻轻转了一圈，眼神里满是欣赏，赞叹道：“不错，这颜色很适合你。”藏海微微低头，拱手作揖，声音温和：“过奖了。”他垂眸看着眼前笑意盈盈的香岸图，心中满是温情，只觉此刻岁月静好，再无他求。香岸图话锋一转，表情佯装严肃：“当初你关我时，我说过，若是你冤枉了我，我绝不饶你，记得吧？”城门外，藏海和香岸图骑着马，他们扭头再次回看了一眼京城，就加快速度，决绝离开了。行到半道，他们都有点累了，刚好有个小驿站，他们准备休息一下，喝点水，顺便吃些东西。他们紧挨着坐在了桌子前，一只手牵着彼此，另一只手都端着水喝起来。香岸图把肩膀靠在藏海背上问：“藏海，想好没有？要去哪定居？要不要去你父亲的老家？”藏海低头侧目看着香岸图，他温柔且坚定地说：“不去，我们要去一个谁也找不到的地方。”前半生，他们都过得太累了，太累了，往后余生不想被任何人打扰，只想和最爱的人为伴，和山水为伴，过最简单的日子。休息完后，他们继续赶路，他们不赶时间，所以会时常停下来休息，有很漂亮的风景时，也会停下来欣赏游玩一番。3天后，他们到了一个小镇，香岸图神秘兮兮地对藏海说：“我带你见一个人。”香岸图说这些话时，整个人都灿烂起来。香岸图把藏海带到了镇上的一家旅馆，直奔一个房间而去。敲门打开后，就看到一个熟悉的背影，竟然是高明师傅。藏海惊讶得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，他跑着上前，然后跪坐在了高明脚边，抱住他的脚，哭得一把鼻涕一把眼泪。他问：“师傅，师傅，真的是你吗？你真的还活着？”藏海的声音完全哽咽了，他问香岸图：“岸图，这是我师傅对不对？你也看到了对不对？”他还一遍又一遍地去摸高明师傅的手，摸他的脸，确认眼前的他是幻觉还是真的。高明眼眶也红了，他哽咽：“小海，是我没死，以后我老头子可就一直跟着你和香小姐了，你们不准嫌弃我。”香岸图在一旁也忍不住流下了眼泪。原来，当时高明师傅在赵炳文给他喝茶前，已经提前喝了解药和假死药。他把藏海当成了孩子，还没守护他到最后，他舍不得死。而且他很了解赵炳文，知道赵炳文处死藏海后，他对他没利用价值了，赵炳文肯定会杀了他。所以他在和香岸图商量如何救藏海时，也和香岸图商量好了自己的后路。爱一个人，就会为了他想法设法活着，不想把他一个人留在世界上。但为了完全瞒过赵炳文，高明只能假装死在城外，并假装被埋进墓地。等入夜后，那些提前被安排好了的人才把他救了出来。不过，高明活下来后，京城就不能留了，所以他才去了与香岸图约定好的这个地方，在这等他们。香岸图没告诉藏海，是因为一开始他不确定这事会办得万无一失，不想提前和藏海说，让他空空欢喜一场。后来是他们自己也一直在生死间徘徊，所以没有说。等接到消息，知道高明师傅完全无恙，他和藏海也已经把赵炳文杀了，危险警报解除。香岸图想着干脆给藏海一个惊喜。
所以才有了现在的这一幕。叙完话后，高明师傅准备去借旅馆厨房，给藏海和香案图做饭吃。藏海忙说：“师傅，你坐着，我去。你现在是我们的重点保护对象，以后这些事我来。”高明师傅摆摆手说：“不用，做饭我也可以打发时间，不做饭，我老头子以后不得无聊死。”藏海接话：“不会无聊，以后我和案图多生几个孩子。”藏海双手托着下巴，好像在思考一下，然后他看向香案图说：“案图，以后我们就生3个孩子好不好？我们一起带，再让师傅像小时候教我一样，教他们。你之前不是说过我日后子孙满堂吗？”香案图听完，脸红了一片，剜了藏海一眼。高明师傅直接哈哈哈地笑了出来，大嗓门说道：“好，也太好了！劫后余生的幸福，更让人发自内心的开心。”吃完饭后，外面天色已全黑，已到睡觉时间了。藏海却还始终舍不得睡觉，依然强撑着在和高明师傅聊天，明明他已经困得头都如小鸡啄米般了。他怕这一切是一场梦，等睡着再次醒来，高明师傅就没了。高明看到这很心疼，好在最后，在他和香案图的极力劝说下，藏海终于肯去睡觉了。第二天天一亮，藏海就赶紧过来看师傅还在不在，看到他还在，他才松了一口气。吃完饭，他们3个人骑着马出发了。昨夜，他们已经商量好了一个很好的隐居之地，现在他们要奔向那里了，奔向全新的生活。